二媳妇，你早餐还没吃，要吃哪里呀？婆婆，小雪有事喊我，我就不吃了。吃个早餐能耽误你几分钟啊？毛毛躁躁。没事，婆婆，我脸吃。小雪，我来了，你这里有帮忙做什么？真的，你今天在家也没事做，陪我去挖红薯吧。啊，挖红薯啊。 不愿意呀、啊，还说是朋友，这点小事都不帮我。小雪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就知道我们是最好的朋友，那我们走吧。好吧。小雪，你穿高跟鞋怎么干活呀？没事啊，我天天都是这样穿的。真正，这一片就是我家的红薯地。 哦，那我们开始吧，真的，你先挖，我去给你拿瓶水。好。真的，给你水。 喂，真正，小雪，你去哪里了这么久？怎么还没过来啊？真正，我肚子还是好痛啊！你先挖着，我一会儿就来了。嗯，那你要快点啊！真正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小雪，我就是老毛病了，胃痛。你怎么会胃疼呢？我扶你去那边吧。 我早上没吃早餐，走得太急了。没事，我一会儿就好了。那我送你回去吧。啊。二媳妇，你怎么了？真正胃痛，让你吃早餐，你不吃，现在胃痛了吧？真正，对不起，不知道你胃痛，还叫你来帮忙。没事的，小雪，不是你的问题。好吧，那我先去忙了。今天谢谢你了，你好好休息。 嗯，那你慢点。儿媳妇，把鸡蛋羹喝了，胃会舒服一点。谢谢婆婆，胃药没有了也不知道买，一天天的进不来人手心。只是寻常岁月时。 啊，那个小妹妹家的，跟父母一步行了，我不给背药。啊，我那个去母布行了，那小姐的饭很不好命啊，小姐的饭他就给一个饭个沙拉子，我这个去母一点不要担当，再一点不行了还不上班就等人，大哥不给背药，不然就改着去了，嘿，赶紧快快啊！ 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哎呀，这个滴落过去了。来了，来了。夏条，儿媳妇，儿媳妇，起来吃药了。嗯，你先把药吃了，我去炖猪肚汤给你吃。嗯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。 都像玄花未知，只是寻常岁月时，拾起余生的样子，从活着到我甚至。儿媳妇吃饭了，来了婆婆，这猪肚汤你多喝点，我炖了3个小时的，对胃很好。婆婆，我今天不该不听你的话，没吃早餐。 你明知道自己身体不舒服，还去给小雪帮忙，要懂得照顾自己。嗯、婆婆，是小雪说她一个人忙不过来，让我去帮忙的。乐于助人是没有错，但不是每个人都值得真心对待。有的时候，盲目的付出只会让人觉得你傻。嗯，知道了，婆婆。
儿媳妇，别爬上去，不安全，在下面摘就行了。婆婆，下面杨桃好大呀，下面也有大的，赶紧摘了，去外婆家。哦，婆婆，外婆也喜欢吃杨桃吗？是啊，今天你外婆过生日，我们摘点带过去给她尝尝。婆婆，那我们都摘点给外婆吃吧。是你没想秋日河边的芦苇。儿媳妇，够了，走了。好的，婆婆。嗯，婆婆很好吃，好甜啊。妈，东西买好了。买好了，走吧。下个巷口，爱人早晨寄尽所有，才能买一份寻常温柔。妈，小弟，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小弟，妈去哪里了？妈，姐，你们今天怎么有空过来？今天妈过生日，我们回来看看她。妈呢？哦，妈呀，她说新房子住不惯，回老房子了呀。什么？妈一个人回老房子了？是啊。走，我们去外婆那里。看什么？关门。妈，你怎么吃这个呀？我不是每个月都有给你钱吗？你怎么吃这个呀？捡个棍起来。给你钱就是给你花的，就吃这些东西怎么能行呢？我要不是今天回来给你过生日，我还什么都不吃的。这些你先拿去，不要舍不得花，想吃什么就去买。阿雄，你先拿点牛奶给外婆喝，我跟珍珍去买菜。嗯。哎，阿黄，你今天怎么有空回来？是啊，我回来给我妈过生日。阿黄啊，有限制，我不知道该讲不该讲。咱们从小玩到大的，干嘛支支吾吾？有什么话直接说。那我说了，你那个地基户也太坏了，把你妈赶回老房子住，每个月给的钱都被他拿走了。还有这种事，太过分了！我今天要是不回来，我还不知道。阿媳妇，你先去买菜。好的，婆婆。阿凤，今天谢谢你，我有事先走了。好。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。阿姨转过去了，谢谢啊。岁月时，世界余生的样子，太温柔容易偏离。小弟，弟媳，你们人可倒好啊，在这边大鱼大肉的，妈一个人在老房子吃剩饭，你们人性过得去吗？姐，妈自己说在新房子住的不习惯，要回老房子，我们有什么办法？再说了，老人家了，伙食不就得清淡一点？我都知道了，妈是你们搞回老房子的，还把我每个月给她的钱拿走了。小李呀、啊，她可是我们的亲妈呀，小的时候含辛茹苦把我们抚养长大，现在她老了，你就是这样子对她的。弟妹呀、啊，人心都是肉长的，都说养儿防老，要是以后小姐也这么对你，你怎么办？姐，我们糊涂了，我们这就去把妈接回来。阿雄，扶外婆过来吃饭了。嗯，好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妈。婆婆，你回来了，舅舅舅妈吃饭。妈，对不起，一会儿我们接你回去啊。小弟，先吃饭吧，给妈过个生日。嗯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祝妈。啊，好。